关系最好的人可太多了。我和预言、戴萌，我们3个因为《易燃易爆炸》这个舞台相识，然后3个人就比较的有默契。但一开始我觉得也有一点不打不相识的那种感觉。一开始因为大家想要去完成这首歌的时候，可能都会有一些想要去拿到更多的部分。然后，但是后来呢，其实我们也是大家为了这个舞台好，就是每一个人都有分一些部分给别人，我也是有分一些部分给到王雅乐，对，是因为我们都是想让这个舞台有最好的呈现。来互动一下，讲讲十面埋伏。十面埋伏，是挑战人类极限的一个组。因为当时我们2组 A、B 2组，因为我们从第一次拿到那个歌到上台只有3天的时间，从开始学，然后3天这期间我们2组没有人睡觉，只有中间可能3天就睡了2个小时吧，然后就是凭本能在唱歌和跳舞。而且有一个大家不知道的是，其实十面埋伏我们中间一开始是按原版的歌词唱的，然后到临彩排的前1天告诉我们全部的词都要改，我们之前背的词都要重新记。然后我们第一次彩排基本是就是刚拿到词就要去彩排，所以第一次彩排很多人都就是开不了口，就是拉就拉过去了。但是最后公演那天，大家奇迹般的都背下来了，对，所以觉得很不可思议。而且十面埋伏组让我知道了，原来人3天不睡觉也是不会死的呢。太辛苦了，吃块肉。感谢。